这是上次小苹果丢了然后到我们家来的狗啊。没想到我今天早上一起来然后就在这里看见它。难道它晚上是在这里睡的吗？也不知道是谁家的。我刚刚以为，我还是以为是大黄哎，大清八早的。小白，我今天要去赶场地工，要乖点哈，给我看家，听到没？听到没？嗯，乖，不要舔我嘛。漂亮的小白，来，过来，小白。嗯，有点亲切。小白，乖小白，呵呵呵，这个狗天天都来吃狗粮哎，你看和大黄一模一样，但是比大黄大。大黄有点饿。难怪我说我们家的那个狗粮啊怎么吃的那么快呀，我明明给他们装了一桶啊，好两天就没了，两天就没了，我还挺奇怪的，肯定是被这个狗偷吃了。灰灰灰灰，小白一起好好给我看家，我要去赶场。大黄他不喜欢这些狗，呵呵，他肯定觉得他们好烦好烦好讨厌。嘿，你是哪家的啊？你是哪家的狗？他好像还不好意思，他不好意思，来，多看看灰灰，灰灰，哎呀，灰灰，哎呀，好乖呀，小灰灰，哎呀。不要给我把衣服弄脏了，我等一下要去赶场的。哎呀，戴凡灰灰的项圈是不是刚忘戴嘞？哦，还没充好啊。哦，小灰灰也给他充电了。灰灰和小白基本上不会乱跑，不像那两个小的，真的可讨厌了。灰灰，灰灰，小灰灰，咦，这个小白。小乌龟来，对喽，好好给我看家啊，知道不？知道不？每天都去钻树林看这些草籽，我给你逮下草草，不要动嘛。小白，你也要摸，你求我是不是？哎呀，哎呀，知道知道来，还会真冲了。来，小白摘一只，哎，对头，握手。来，小白这只，哎，对头，对头，对头，换一只，咦，摘摘，小白，小白这只，来摘摘这一只，这一只，小灰要握手不？你要握手。来，小灰又要握手，小灰灰，看这两只小的被关起来了。平时是没关的啊，因为今天是赶集天，如果说不关起来的话，他就会跟着我四婶婶跑到街上去，所以我就提前给他关起来。回来再防你们。